我走到地上，我起你不要在这里上来，我要起来。你要起来，请你们，你不上去你就什么了？我们说得很清楚的嘛。首先请，谁打人了？上面，我们打我，请你们，上面，进行找位置，找位，别站在这。找位置，这里人什么凶啊？叫我对着我们凶！我跟你说，你们是搞反的啊！现在检查人家也有老板提出来，人家来的，有什么好凶的？我们有，什么都有。来，上来，明白没有？我们领导就是说嘛，自己坐上去，首先请你们上来，好吧？别跑！来，找位置，别推我啊！不要住嘴啊！来，上面，找位置，自己找位置坐，好，来，有位置啊，没有位置啊，里面有位，你们没位了，找位，后面的没有位置啊，差不多了。小姐，来位小姐，有位置坐着啊，位坐下，没有位了，不要上来。这个马位，没位是吧？没位了，没有了，下去了，不用上来了。我看见。快走，别起哄啊！你放心，我们是送你去接吧。大哥都不是非常好，你看你说我们送你，我们起来了，我们起来了。哎，好不好？那个，再帮我走两位。OK。东山呀接法，我们是送你们去接法，明白没有？我们可以去，我们自己去的，可以，不用你们接，我们有钱，我们已经说了，这个路费我们出了，你现在千里，到时候你把小孩跑了，好吧？你警察不是这样的，好吧？你怎么能打人呢？你说了吗？怎么能打人呢？啊？你警察也是人，知道吧？你要不打人呢？我们是抓人，你不能打人呐，你不能抓人呐。你也是不能打人，严格法律程序，我们就不会动你们。你那个法律程序动你啊？你的法律程序你说可以动打人，那么你在干什么？那样不是违法，这样是不是违法呢？那么凶的了，我跟你说，啊，等一下我慢慢跟你说，好不好？你慢慢。我没了法，你哪个违法呢？我找他把我们铐走，去把我们判了都可以，我们违了法。